食虫植物的陷阱。相传捕蝇草是北美洲的一种多年生草本植物，因为叶片边缘有龟折状的刺毛，形似贝壳一样的构造，那种感觉就像维纳斯的睫毛一般，所以英文名称为 Venus Fly Trap， 意思即是维纳斯的捕蝇陷阱。而叶片的表面各有分布三根触毛，用以灵敏的感应器来触动陷阱的井壁。捕蝇草叶缘的部分会分泌出蜜汁来引诱昆虫靠近，牢困其中的昆虫要是越挣扎，叶片只会收得更紧。原本各部细胞的水分含量相当，但碰触叶片后导致内侧的水分迅速流失，造成压力的不等，而就此闭合。刺激认知，电讯号传，碰撞触毛两根以上的机制，叶片便会迅速的闭合，而有时也会意外的捕捉到小型青蛙或是蜘蛛等等哦。不过另外每个叶片大约可以捕捉到的次数为3到4次，要是超过这个次数，最后叶片会渐渐枯萎，失去关闭能力，所以一定要注意哦。